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峰。这里那个台风马上来了，像今天风很大，非常大，大概有个8、9级的风。然后我这个时候坐在家里面觉得无聊，这个时候看看快离巢了，我说现在准备在这附近这个教室室里看能不能找点什么海货回家。好了，现在准备来找找看。哇，里面有好几个大马蹄螺。就这个比较小的，咱们就不要了。这些个头还可以啊。这找找看。哦，这是好几个马蹄螺。哇，看来这个地方马蹄螺真的多。哇，都是有肉的哦。哎，找了老半天，终于让我发现一个了啊！像这个地方，哎，还想往哪里跑？来，过来瞧一瞧，个头没多大哦。来，让你峰哥瞧一瞧。哇，这一只跑得还挺快的哦。还想往哪里跑？来，看到了吧？这只没多大哦，顶多就有一个1人多吧，不到2人，看着挺肥的，算了，就不要它了，太小了。看能不能找到大。还是没动静。嘿，这边就有一个哦，就躲在这个地方哦。来看一下，来，出来扔个下。来，出来吧。没地方跑的，跟你说，你还想跑进去是不是？一线的分割，你还想往哪里跑？来，加入我的水节来。来，下。哇，这个有点不好说啊。从前面，哎，小猪，哎，完了，小被我弄掉一个，只能从后面给你，正式给你按住。你是想不到我的哦。哇，看了，哇，这个挺肥的哦，还不错哦，今天第一个。哇，看它的清洁的威力厉不厉害？它这个夹子已经夹住我的脚了。哇，这个可以哦。来，试试看。那里面就有一个哦，可以看到它的大脚了。哇，这个是看也不小哦，就在那个洞里头。来看一下，就在那个地方哦，看到了。哇，这只看也不小哦。在这个洞里面，有没有看到？够不够长？我扔得进去。哇，看来今天这个发展的节奏哦，找了老半天，终于又让我发现这一个大的。哇！就在这个地方，赶紧给它勾出来。哎，这个不是红头，肯定能勾得出来。来，出来吧，大哥！哇，这个可以啊！我都叫你大哥了，你还不肯出来吗？哇，这一只可以啊！来，哇，差点给你跑进去了！哎，出来！等我这个钩子给它折弯一下，不然这个钩子在洞里面有点太大了。来，出来吧！哇，这个可以哦！看到哎，你还想往里面跑？这个不是往洞，你是没地方跑的哦。来，出来，还是要往那里跑。看来那个地方是你那个藏身之地，是不是？哇，看来我得再过去一点。来，看到了吧？它先是已经牵住我的钩子了。哇，这个可以哦。哇，扔给我。来，哇，这个可以哦。目前勾到最大的一个哦，进得来输不起了。来，放在桶里面啊。哇，又是一个哦。哇，勾了老半天，终于让我勾出来了。好了，再找找看。
今天没有带手套过来，只能硬给它搬了。哎，里面感觉有一个了，个头大不大呢？哦，在这里，哦，一个花盖蟹，跑到这洞里面去了。哦，在这里，算了，不要了吧，这个头有点小。哎，这个里面有动静哦。来，哎，又跑进去了，出来吧。哎，你再到处玩吧。来吧，来，看你要往哪里跑。以前你放歌，你还想往哪里跑？哎，跑到这水坑底下来。来，出来，没地方跑的跟你说。这个感觉不错哦。哦，还想往哪里跑？哇，又是一个哦，这是一个母的，哇，挺肥的哦。来，下找看。哇，这里面已经打架了，大的已经加入小的了，等下被吓死了就不好了。赶紧再找看，现在天一黑，哎，马上黑了。嘿，这边又是一个哦，在这里就能看到。来，出来，这个不错哦。躲在这石头底下，一般那个洞没挖多深的话，见这个肯定不怎么肥，我感觉得出来。我这个颜色感觉看得出来不肥，比较轻。哦，差点把我吓到。好，我就知道，底下是很白皙，这个不怎么肥哦，反正个头还不错，有个3、4两吧。又是一个哦，啊，可惜今天没有带头灯出来。哎，过了这么久了，要不然可以多过几个。小的时候一大线才过了有4个了。阿金，我前面石头看再找一会儿吧，要是没有的话就准备回家了。好的。今天忘记带灯过来。你尽量稍过来一点，不然我看不到。那你拿着，我拿走。然后再给我就行。好。刚刚过了这一大片石头过来，大概过了有4到5个小时吧。阿金有没有差不多？有4到5个小时，差不多。然后过来是这些青蟹，有4个青蟹吧，刷一个出来给你们看。这个有个4两左右吧，还有一个最大的有个7、8两，还有一些马蹄螺在底下哦。今天收获还算挺可以的哦。看来这个台风前也不是很好啊，但是也挺不错的，因为我找的洞比较多，这个石头缝找了好多石头缝都没有的。现在准备赶紧回家吃个饭，然后明天中午就考科奥了。希望明天的科奥就有一次必过，不然这样真的心情还是有点小紧张。好了，那这样就准备回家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咱们下期见哦，拜拜。